奶爸明摆着偏袒徐新阳，这个是早餐店有的，可以吃饱的东西。一层一层跟他一起，上面有芝麻，里面有很多东西，上下两块面包。我也可以知道，虽然我们不同队，但是我知道你是我儿子。儿子尽力回报，却越帮越忙。让儿子补一个，那小时候你有买第二个？小时候我劳力士，劳力士，我买劳力士。周六周日晚间六点，天才冲冲冲，东森综合台。